玩彩云团，小伙伴们一定要记得最后进屋，这样咱们可就直接锁定冠军了哦。这哦，这是什么好眼熟的样子？哇！哎呦，朱姐，你把套路出牌呀！哦哦！哎，你们怎么都跑到下一层了？这一层还是只有我一个人呢？你想的太多了，地瓜妹子，你也想的太多了吧？默默现在在最高一层。哎，小雨姐姐咋站都不动了？地瓜，老地瓜，求我！别召唤我，待会儿召唤下去了，我不爱你。小雨姐姐，你咋给人作弊呢？你啊！老地瓜！哦，小雨姐姐竟然给我们卡，造孽呀！天哪，没想莫来了，我的天！啊！我辛苦保持了名次呀！谁在下面？啊！我还是第一！断妹子后路，来！啊！我的天！谁把小莫弄下来的？啊！我妈耶！我下来了！我妈耶！哇！下面就是岩浆了。上边还有个小雨狗狗作弊呢。哦。哎呦，我踩中间这儿，地瓜厉害的嘞！地瓜是不是你为啥把我的路踩了？地瓜，小燕子加油！看来小雨姐姐，我就是那个能与你最后一战的男人。狗老莫，狗小雨姐姐。啊，下面这一圈快没了。我们现在主打的战术就是敌不动，俺也不动。小燕子加油哦！好恐怖呀！小雨狗狗，你给我听着，我劝你不要浪费时间，下来与默默一战，否则咱们俩就耗到天荒地老吧。等一下就剩我们俩打决赛，狗子休得猖狂！我还在上面，不好意思。那你可真厉害呀，小燕子！啊！了不起，真的了不起。我是一只瞌睡龙，我从来也不起。小雨加油！噜噜噜噜，每天出门买柴酒呀，牵着小雨狗狗狗。默默，你个不要脸的卡比游记，简直可笑！小雨姐姐，老莫受死！哎，一位客大金杯拉完四人拉。啊！小雨狗狗，你不当人！你给我下来，默默，坚持住，现在能救别人的只有你自己。哈哈哈哈，小雨狗狗垃圾，来呀，伤害呀。狗小莫别猖狂，过去踩死你。来呀，小莫，不来了。来呀，准备好。我就问还有谁。妈妈，菜狗，不知道是谁菜的。